皇翠如一身运动装扮助阵体育项比赛，她自曝运动年资尚浅，入行后因工作需要才加强锻炼，这一点爱运动的男友肖正南正好能弥补不足了。两人有没有一起去运动过呢？还没有啊，我知道他运动很好啊，但是啊到现在还没试过，因为他在拍剧嘛，所以也比较少机会可以相处。之前恋情曝光一度沸沸扬扬，翠如BB还险些成了小三，现在压力小点了吗？也 OK 啦，其实自己因为是娱乐记者出身的，所以我明白啊，很多故事大家要走写出来，就是要娱乐大家，所以娱乐过后大家也在看其他的娱乐新闻的，所以就是娱乐吧。正在赶拍 TVB 新剧《商战》的肖正南，在戏中有大量的激烈动作戏，翠如BB担心男友受伤吗？我自己拍剧的时候也有受伤，我觉得就是演员有受伤就是一个很好的一个经验，因为就是兼职嘛。东星娱乐整理报道。